为什么是第1名啊，潘老师？因为你刚刚已经看到了，它富含非常多的这么多都有维生素 A、因为 B、C、E 我们都有。从这个水果里面想要得到的东西哈，就是希望得到维生素。对，因为我们很多的维生素在动物里面得不到。对，好，然后另外你可以看到它还有酵素，帮助你的消化吸收。所以你的吸收如果好的话呢，身体也会跟着好。你那个木瓜，像我们常常在做那个中餐的时候啊，他们会有一个东西，有人讲那叫嫩筋，有人讲说叫木瓜粉，他就把它放进去腌肉，肉会变比较软。可是那个是粉的部分。那如果说你自己在家里面，你要煮牛肉啦，你要煮鸡肉或是鸡胸肉好了，它会比较柴，比较不好咬。你只要比如说像这么大块的肉，你把它切成肉丝，如果说以木瓜来说的话，大概切这么上面一段，这样一小段。这么一点点，把它捏碎之后放到那个肉里面去捏它，肉就软。哦，真的哦。对，它就是它的木瓜酵素。那同理可证，你去想嘛，我们现在吃饱了，对不对？饭后水果来点木瓜，它就在帮你把这个胃的这个压力啊，把它先帮你发酵分解掉，对不对？是这样吗？帮助消化。对，那帮助消化以后，它比较容易吸收。如果你比较容易吸收的话呢，你的营养会比较好。就有点像打仗的时候粮草补给啊。粮草补给如果好的话，这仗才打得赢。可是是饭前吃好还是饭后吃？这个是会泄题的，不能提早泄题，提早泄题，好不好？我们就既然这样，我们就先从木瓜的营养先来考好不好？3位加油，马上进入我们的健康，对不对？来，齐慧。第一题，想要减肥改善打呼的现象，青木瓜的效果比熟透的木瓜有效。对我所请抢答，露比姐，请作答。错，恭喜你答错了。耶！第二题，季节变化，鼻子过敏也容易打呼的现象，这时候多吃木瓜也有效。对我所请抢答。雅文姐，请作答。这对吗？恭喜你答对了。第三题，建明哥加油！怀孕的孕妇睡觉比较容易打呼，可以多吃木瓜减缓打呼问题。对我所请抢答。建明哥，请作答。对，恭喜你答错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最后一题，在饭前吃木瓜能够摄取较多的维生素 A， 来帮助减重、减缓打呼。对我所请抢答。露比姐，请作答。对，恭喜你答错了。被骗呢。先请齐慧宣布下这个回合的积分是多少？好，这个回合的积分呢，我们的雅伦姐有1分，我们的建明哥0分，我们的 Ruby 姐也是0分。4题里面只答对了1题。对呀，所以大家虽然知道说木瓜是好食材，事实上对木瓜了解不了解，对不对？完全不了解。先从这个开始，第一题开始看哦。想要减重、减肥、改善打呼现象，青木瓜的效果比熟透的木瓜有效，是对的。我是不知道成分怎么样，可是我清楚一件事情是，熟木瓜比较甜，青木瓜比较不甜，甜的比较容易胖，是不是有这种事？讲得真好。真的啊？对啊，很多的那个水果都是有这种类似的情况。好，来看一下季节变化，鼻子过敏也容易导致打呼的现象，这时多吃木瓜也有效，它也可以对鼻子过敏有一点效。因为我们过敏的时候会发炎嘛，就是鼻黏膜会肿胀会发炎嘛，红肿嘛，然后流眼泪、流鼻涕啊。对，那这时候木瓜里面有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 都抗发炎。但是怀孕的孕妇睡觉比较容易打呼，可以多吃木瓜来减缓打呼，问题是错的。为什么？这一题比较小心一点，就是说，因为怀孕的妈妈她吃什么东西，我们都比较担心，因为她肚子里面还多个小孩。对。那因为那个青木瓜有一些植物的酵素啊什么的，所以如果孕妇的话，我觉得熟的木瓜吃一点意思意思，青木瓜是最好别碰。哦，青木瓜最好别碰，最好别碰的孕妇，因为有胎儿的关系。好，第4个，饭前吃木瓜，好，这个就是饭前饭后。到底饭前吃好还是饭后吃好？应该是饭后吃会比较好。它有2个原因，一个原因是当我胃是空的时候，那我那么多酵素进去，比较容易伤胃。对，这是第一个。第2个是呢，我饭后有很多肉，我吃了这个东西进去，它帮助我消化这些肉，这是更多的好处。因为你饭前吃也没有肉帮你消化，所以2个好处。所以木瓜饭后吃会稍微好一点。所以我们大家就知道木瓜就要饭后吃，这样可以帮助这个肉类蛋白质的分解。好，现在目前只有1分哦，而且1分是亚伦拿到了嘛，对不对？要进行下个阶段，削青木瓜时手背会刺激瘙痒，该怎么处理才可以止痒呢？来，我们请可兰示范做吧。好，上个礼拜呢，我想要吃青木瓜，就我在削青木瓜的时候摸到了，他手会痒痒的，我就说妈，我该怎么办？就我妈就
拿出了厨房一定会有的米酒。他说呢，用米酒呢拿来洗手，不仅可以消毒杀菌之外，它还可以止痒哦。好，削木瓜削到哇，这个汁全部流出来，搁在手上非常痒，怎么办呢？哎，因为木瓜这上面看到的这个汁啊，就是导致我们手痒的致痒的物质。所以呢，我们只要准备一锅热水，将我们的手呢放在我们的热水里面泡一会，就可以将它这止痒的东西嘛，把它慢慢的分解，就可以达到止痒的效果喽。请举牌。3、2、1，答案是泡在热水里面就可以止痒喽。这个潘老师，这个白白的这个部分呢，会让你手会开始觉得痒，到底是什么样？它是木瓜里面的一个植物碱。对对对，因为我知道就是芋头啊、山药部分，你如果手痒的话，也会起一点醋水。对对，那这个我就没有，这个是泡热水，对不对？为何有泡热水和用醋2种止痒方法嘞？广告回来让潘老师为您解答。无论是青木瓜还是熟木瓜，但能让肌肉紧实、减缓打呼症状。詹姆士的木瓜炖排骨搭配它的独门秘方，真是好喝到不行。你今天用2种木瓜下来，混合啊，青木瓜跟熟木瓜。青木瓜跟熟木瓜。好，再来我们要做的什么？来，能让我们的木瓜炖排骨增加香气啊，而且呢，像奶油一样有绵密口感的，实在有一套就是倒进来。哎呦，香浓但是清爽哎。哦，好好喝。哦，你有没有吃到木瓜？超好吃的。哇哇。